今天是美好的一天，我看见阳光灿烂。今天是快乐的一天，早上起床。欢迎收听人生实用商学院，我们今天要介绍一位产品经理人，他是富华投信产品部协理刘妙慧。妙慧你好。淡如姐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妙慧，你自己先介绍你的在金融界的资历。好，其实我在富华投信已经有13年半左右的资历了。对，所以那一定超过30岁了。当然啦，当然是超过30岁。对啊，对，那所以其实一开始就在产品部。所以产品部其实就是都在设计产品，发行不同的基金。是，那等一下再来告诉你他现在设计的是什么基金。但是我们来先讲国际局势吧。最近只有一个东西啦，就叫美债很夯，是不是？那为什么呢？我觉得我比较希望人生实用商学院的朋友是学会判断国际趋势，你来教大家怎么样？为什么大家都在已经有人去投美债了？那为什么是这个时候呢？好，就是其实过去2年大家好像对债券反而没什么兴趣，就今年哇，突然债券是变得好夯，为什么？因为投资债券要什么？其实你就是想要它的利率是利息或者有时候赚点价差。对，没错，对，所以为什么债券现在很夯？当然第一个我们看利率，现在利率呢，美国联准会也就是美国的中央银行已经一路的升息之后，哇，现在光是美国公债政府发的债券都有 5% 以上的利率。那如果是过去2年可能只有 1% 2% 的利率，所以现在已经是翻倍的一个利息收益。哇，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我现在进场去买美债就可以锁住比较高的收益，而且除了锁收益之外，刚刚淡如姐有提到价差。对，所以债券我觉得现在大家收益是大家都知道，可是真正现在会先进去的人看到的是不再升息之后可能会有价差，对不对？对，没错，淡如姐讲的非常的好，就是说大家也觉得说现在升息快结束了，接下来就是期待降息。所以联准会美国的中央银行有可能会在明年开始降息。那为什么降息债券价格就会涨呢？对，可能这个就是你要跟知道的人已经知道的，但不知道的拜托你听一下那个原则好不好？对，因为其实过去低利率时代环境下债券利息比较低嘛。那可是联准会一路升息之后，大家就会觉得说这些低利率的产品我就不要了，就是它没有吸引力了。所以过去2年为什么债券价格就一直跌？因为大家觉得说现在市场利率更好我买债券还在低利率所以价格就跌了。可是如果未来美国降息了，那么现在高利率的债券是不是就很有吸引力？他就会觉得说哇，那我之前买的债券哇，息还给我这么多，那价格它就会被推捧上去了。这个已经讲得很清楚了，但是就是说各位永远不要跟时代反向而行，也就是说他现在呢已经要开始降息，那么你买债券就有好处。债券跟那个升息降息是一个基本上我只能说基本上反比，因为现在有很多诈骗集团也推出什么有没有办法就一直就固定发你 6%， 它也叫债券，这就是我觉得最可怕的地方，是不是？对，你在推的时候就是因为债券这2个字被用到已经不知道该怎么说了。对，就是如果大家看到那种保本保息的商品，其实你反而要有点警惕，它反而不是你所说的这种债券，对不对？它怎么可能固定呢？对，因为债券除了息之外，它是有市价，它并且还是在金融市场交易，所以市价其实是会动的，有可能往上动，有可能往下动。所以投资债券就是说我们当然是希望它有一个相对低风险相对低波动的稳健收益，但是大家如果看到那种保本保息高利的话，自己也要注意一下，是一定要注意的。各位其实我觉得很多人都跌不怕，比如说你说雷曼债大家也觉得不会倒因为他们的投资人我说最就是很值得同情他们可能只是要那个 3%， 他们真的不是贪心者，可是怎么会整个都被搬走了呢？是不是？因为很多东西就混着，很多衍生商品就假债券而行。对，所以如果投资人自己要去买债，其实就会觉得很困难。第一个，可能自己买债的投资门槛很高；第二个，你可能不了解这些债券发行人是谁，你可能不认识他。可是为什么是
也许你可以选择债券型的基金，因为基金它就是一次帮你可能买个40-50档的债券，然后建构一个比较分散的投资组合，然后会有专人来帮你监控管理。那所以他们可能挑的就是说，我们尽量像现在是高利率环境，现在高利率环境你其实不用冒太多风险去买那些你不认识的债券，你可以买的是像可口可乐、联合利华、Toyota 这些你听过的公司、好公司发的债券，现在的殖利率也不错，也有5%以上。你看巴菲特，不管我后来最近发现呢，这个不管人家美股怎么跌有没有，其实他公司有很多都是债券啊，对不对？所以他一直在相当的稳定，而且还在成长。最近非常的。也真的挺厉害的，对啊，像巴菲特巴爷爷他买的公司就是属于稳健型、长期稳健的公司。那我觉得投资债券也是啊，就是你要去挑那种，你听过的风险低的，可以长期不受景气循环影响的债券，因为这样子才真的可以让你比较安心的续报这些债券领息啊。而且主要是我们遇到的一个转折点啊，我看你美国他们鹰派的人虽然说可能还会再加一个百分点，但是你会发现就是那个雷声好像已经响了，但是没有打下来。对，没错。所以大家都在想说，我相信我们的解读大概一般市场派的人心里想说，你这么的供啊，因为你也不能显示你是鸽派，或者通膨会继续的再起来，对不对？投机之风会很盛，可是。你真的有勇气再加上去吗？因为你加息是一定妨害经济成长。请问你美国真的实力坚强到都不怕？我不相信。对，我觉得淡如姐讲的非常好，就是说现在联准会就这些官员，他只是还不松口，对，就有点嘴硬不松口。就好像训导主任说：“我来告你，如果再违反校规，我就把你开除。”对啊，可是你说他经过一连串升息之后，他要打物价，他有确实打下来了。然后呢，他其实也要顾经济。是啊，所以为什么我们说，他真的可以维持5%以上这么高利率很久吗？可能很难。对，所以刚刚就是庙会解释的那个反向观点，也就是那现在债券价格最甜，就表示它在低点了。等你哪一天如果真的就不再升息了或者其实也不用等到那一天啊，如果你在几次的会议中你就都没有再加息了，债券也一定就是你获利的开始。对啊，对不对？对，就是又有债息，然后呢债券的价值又有可能增长。不过一般人其实是没有办法是用自己的资金去买债券。对不对？因为一定只能透过机构，因为那太大笔了。对，因为一支债券可能就是几百万甚至要上千万的台币，那当然基金比较适合中小额的投资人。所以讲到这个市场环境，其实我就会觉得说大家如果像要在现在高利率环境下找一些低风险的商品，也许像目标到期的债券基金还蛮适合投资人投资。你可不可以解释一下什么叫做目标到期？是不是一定要到那个期限？但我知道也有一些债券是一些是锁6年，6年之后才能都中间都不能去。我真的觉得那个也令人害怕。什么叫目标到期？好，目标到期其实它就是一个基金的形态，但是它就是说这些投资人呢，他就好像坐上一班车，这班车呢他就开往一个终点，所以目标到期就是说我买进债券之后，基金买进很多档债券之后，他就放到到期。可是这样的好处是什么？这样的好处就是说我放到期之后，我至少这段期间累积的债息收益是比较可以有一个目标可以期待的。所以目标到期债券基金它的产品设计的概念就是它会有一个目标的到期日。对，所以呢就持有这些债券来领债息。可是我觉得现在的市场环境啊，光目标到期债可能还不够甜。怎么说？对，因为原本的传统的目标到期债，它比较像是说，我就锁一个期间的债息而已。我真的买过真的还好我中间没缺钱。你知道吗？中间没有跑，对不对？所以你就乖乖的放到期。对，那可是为什么？那个很可怕。我说真的，人有旦夕祸福啊，是不是？所以你买的债券要安心。对，所以你们就把它改成基金的方式嘛，对不对？对啊，这是一个好方法嘛。对啊，就是自己去买会担心嘛。那用基金的方式，由基金公司帮你买很多支债券，而且是品质好的债券。那为什么我刚提到说现在可能目标到期债券基金这样的还不够？因为它可能只是领债息啊。是。可是刚我们听到说现在债券有甜甜的价格，对，就是说未来价值还有可能增长。所以除了赚债息之外，如果又可以赚到价值的增长的话，
那这个机动到期，我觉得就是这个机制就是一个可以大家去注意的地方。也就是说，当一段时间后，如果这个基金的报酬达到一个门槛，它自动帮你贷出去，你可能不用放6年那么久。如果2-3年后，那就你们就是要解散吗？是这意思吗？对，就我的报酬率已经到了，所以我也觉得也差不多了，我已经估量到我最高报酬率，那大概都没啃啊呢。对啊，如果2-3年后报酬就达标，我就自动帮你贷出场，你也不用放那么久，也不用自己决定说啊，现在要出不出？就是比较适合懒人投资啦。其实我也本来就觉得债券不要以为你是可以放非常非常久，因为债券跟国际局势，我说的是正当的债券呢，其实相关性是非常非常大的。对，所以如果说有赚债息，加上一些资本利得，就是价值增长，然后这个时候出场，也许是一个比较好的投资效率的时间。那像你们这种富华的 A 级债券伞型基金，你们设定的出场是，请问我赚多久我就会被自动出场，而且是赚得饱饱的，哈哈哈，一直笑，再感谢你这样。我们设计的是大约就是2年半或3年后，如果报酬有10%或15%，就自动出场了。就是全部的报酬嘛，对不对？就是债息加资本利得的总报酬。如果有达到这样的一个门槛的话，就自动帮投资人出场。你是说2年半吗？对，那万一1年半就达到了呢？1年半就达到，好，我真的告诉你，你设的这个标准没有很高，这是可能性很高的事，对不对？万一明天我就说，联准会现在降息，而且一降个3码，我看你一天达到，你有没有觉得？对，所以其实这个时候我们有2种方法，一种是说，如果投资人你觉得说，其实才1年或1年半，这个净值的涨幅就已经我觉得够了，其实可以出场没关系，但就是因为要付一些买回费用。对，那这买回费用就是因为基金会产生交易成本。如果我自动出场，我就有买回的费用，这跟一般的基金差不多嘛。目标到期债基金就会有这样的一个设计。那目标到期债就是你如果觉得我赚够了，叫我出场，我就没有这个费用。对，如果是我们主动我们主动因为基金达标，主动帮你带出场，就没这个费用。那当然可能像淡如姐刚刚问的，就是说，那我为什么要放2年半或3年这么久？对，那为什么我们有这个设计？是因为我们看联准会的降息循环，有可能从他上个礼拜的这个会议来看的话，有可能是延续到2026年，它的降息循环就是慢慢降的，慢慢来啦。对，慢慢来。谁有力量马上降，那就是表示我之前在打通膨都是0嘛，都没用嘛，对不对？而且其实如果马上降也不是太好，因为有可能是不是经济有点问题的感觉。对，所以慢慢降是好事。那如果用2-3年的时间慢慢降，你就是慢慢的放在那边累积利息，参与这个价差的机会。我觉得投资人就是有一笔比较低风险的稳健型的资金，愿意说，我愿意持有一段时间。而且最主要是因为它是基金啊，基金的好处就是你没有真的被锁死啊。你如果真的有一天需要钱，你就把你的基金就赎回来嘛。对，我觉得就是也是很谢谢淡如姐，我觉得这个也蛮重要，就是基金还有这个好处，就是除了分散风险之外，其实流动性当然对投资人来说也很重要。是，就以前只要有人问我什么澳币债券什么有没有，什么7年给你40%，我后来自己仔细算一算说，你要不其实你把7年给你锁在那里，你不谈啊，你知道吗？而且你有钱的时候，你真的很刚好缺钱还很崩溃，我看你怎么办。可是无论如何，像只要它是基金型的或 ETF 型的，你是可以马上把它卖掉的。对，其实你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要用钱，你还是可以主动去赎回的。那还有什么有关于像这种就是它等于是一个高息资本利得收益的产品，然后又有年限的问题，这算是蛮新颖的设计吧？对啊，因为现在高利率时代，其实我想蛮多投资朋友都想追求一些比较低风险又高息的产品，所以其实现在不管是银行、保险，真的商品还蛮多选择。例如说高利活存，现在好像常听到高利活存就是我跟你讲，那个都有一定的限额，还有一定的期间。各位真的你算一算，不用白忙了好吗？对，因为高利活存它可能说我给你3%，可是你要注意，它会不会其实只算1个月的息给你？所以3% 除以12个月，其实也没多少。还有说你只有10万元可以享受这样。对，我后来我的那个我们公司司机还去缴那个，还跟我讲很高兴。后来我算一算说，那你多好，刚才
一年给他600块呢，刚好这个比银行的获客成本低很多啊。是啊，所以高利活存或者说有些美元保单，前阵子也很多人在问真的不要问我美元保单，那锁更久，不是啊，我都不想讲。我说你只要提到美元保单，你拜托不要来问我好吗？你知道吗？我那天是说这个挡人钱财这个就等于是好像在咒骂别人祖宗八代，所以我不帮人家挡钱财。可是你有没有想过，就是让你的钱完全脱离你的眼界那么久，那你真正的所有的保单都很复杂，你真的你买了什么你知道吗？你既然买保单想赚钱，这就是最糟的事，因为保单不是用来赚钱的。对，我觉得淡如姐这个观念真的非常好。对，因为储蓄险它就是好像是强迫储蓄加保险，可是你付的钱里面有一部分其实拿去付保费了。当然，但你真的需要这个，但你真的不太知道。他会告诉你说，反正你20年后，可是你有没有想到20年是个很可怕，就好像把你这笔钱就像一个奴隶，你知道吗？而且还每年缴。你去公司当奴隶是你跟老板拿钱，现在不是，是你缴钱给老板，而且你还不能拿出来。是不是？对啊，所以我觉得现在高利率时代，如果就是一些低风险又想追求高息，也许像这种到期债基金，或者说有提前出场机制的这种机动到期债基金，就是说你可能也不用放太久，又有一个期间，或者说一个达标报酬达标门槛后就可以自动出场的机制，就是说又可以兼顾有比较好的收益机会，又可以兼顾这个资金可能不用守那么久。可是你会不会遇到这产品一个问题？其实大部分的顾客他不太喜欢风险，但是都喜欢高利率。会有没有人跟你讲说，这个听起来好像没有会赚很多呢，或者是没有配息呢？对，第一个就是我先回答淡如姐这配息，当然我知道就是台湾投资朋友真的非常非常，我常常在讲，我其实一直教大家说，你不要脑袋里只有配息，那个息也是你家养的毛啊，搞不好是肉啊。是第一个就是说，我觉得投资朋友您可以想想看，说你真的有配息、领息、定期领息的需求吗？那第二个就是说，其实就算不配息，我们也不是把它乱放，我们是反映在基金的净值里面啊，净值就会上来啊。那对我们我觉得一个目标到期债券基金来说，它可能不一定需要配息，因为第一个我就是想要放着一段时间。第二个，如果你是想要兼具债息跟资本利得的总报酬达标出场的这个机会的话，不配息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然后刚刚淡如姐第二个问题就会问说那我们刚刚提到说出场门槛是不是 10%、15%？ 对，很低，听起来没有赚很多，对不对？那我想强调一下，就是说它是一个门槛，我们的门槛是2年半后如果有 10%， 或者是3年后如果有 15%， 那出场那是一个门槛。那为什么我们希望锁一个钱，就是希望投资人说你这段时间有领息又资本利得，那这只是一个坎。那实际上也许2年半之前就一直就2年半我都不出场，搞不好你已经赚到这个数字，是对不对？是啊，所以有些时候其实要了解这个，只要脑袋稍清楚，你就可以知道比如说这个东西的好处。而且我看到你所谓的像这种 A 级债券伞形基金的好处是它是 A 级债券。A 级债券你解释一下，因为以前台湾的那个以前垃圾债券都叫那个高收益债，所以每个人都超开心去买，对不对？对。可是其实它是风险大。那 A 级是什么？好，A 级是债券的信用平等。信用平等就是说，其实我们刚提到说，这家我们先讲一下债券好了。债券是什么概念？其实你可能把钱放银行，你可能把钱放保险公司，但你也可以把钱借给这些好的公司。好，也就是说它就是好公司，就好像它就是好公司，就类似像什么 S&P 500之类的好公司，坏的别来借这样。A 级，所以听起来 A 级就是说有 A、B、C、D 不同等级嘛。A 级就是比较好的等级好公司。那什么是好公司？大家可能我讲几个例子大家会比较熟。可口可乐它是 A 级。IBM、Toyota、摩根大通，这些大家可能听过，或者说你在生活周遭会接触到的这些国际大公司，其实他们发的债券就是所谓的 A 级债券，也就是说它的财务稳健啊。虽然它的利息，因为你知道这个公司越好，借钱的利息就会低一点嘛，因为
任何好公司都要跟投资人借钱来投资，就是这个概念。对啊，但虽然你 A 级的不会让你赚很多，但是它的风险相对少很多，它不会跑掉啊。对，所以10年内要跑掉几率很低啊。因为债券投资债券，大家要的就是我就是想赚点息，可是我不想承受风险嘛。而且又非单一公司。当然，对啊，对啊，而且现在是高利率时代，以前低利率时代，你会觉得这些好公司才给我2%的息。现在高利率时代，这些好公司可能就可以给你5%的息了，所以不用冒太多风险。就是我们宁愿采取一个比较中间的态度，不要想一次急赚，把那个钱全部赚到了山穷水尽这样子。但是我们就是必须保持获利跟风险的平衡。对对对，好，所以呢，各位可以考虑一下，与其你这边美金也许就是美国快要降息，你在那边乱买什么美国保险，不如来考虑一下也许美国的投资等级债券才能让你的利率又有世界观，又能够长保久安。对啊，而且现在是升息循环尾声嘛，所以是高利率时代。然后如果未来降息的话，债券的价值还有可能涨，所以是双头赚的。对，你看，我觉得其实我也是，不能说我很投机，但是也是，比如说前不久就你叫我投资什么商品，我想我存定存都5%了，我现在就parking 一下也没关系，对不对？对。但是你明明知道，你如果只是 parking，你的美金的定存，很多中产阶级家庭都有美金定存，因为以后小孩可能要去读书或什么，你就算 parking 在那里，事实上我相信现在利息差不多了啦。对啊，就是说现在可能还可以看到一些美元的高利存款，然后也许有4-5%，不过就是说如果进入降息循环的话，这些存款利息其实会越来越少，对，是会跟着降的。那降息循环的话，债券是反而会涨，投资等级债是一定会涨的嘛，这是一个可以预测的宏观趋势啦。是。好，那么就算你忘记，你会被激动到期因为我认为要赚到那个价差是很容易的。对，不过就是因为可能很多投资人他会觉得说，我对债券不了解，或者说我不知道怎么去看这些债券的价格真的涨完了吗，还是怎么样？那这个激动到期的机制就是你都不用看，反正报酬达标了，帮你带出场。而且我还有一句话要奉劝各位，买也不用买在最低价了然后赚钱不要赚到完因为有的时候自己没办法看那么准。对，你不要想说哎呦昨天那个什么台积电哎呀600人家到了680啦那我竟然在660卖掉，我心想你如果会讲这种话，你真的很不适合投资市场，就会觉得对不对？好可惜哦，为什么没在最高或最低？可是投资真的没那么简单，你去当机好了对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就在想说，有没有一些比较让这些比较不懂的投资人或者一些懒人投资法，对，就很简单的一个概念。是，就其实看大趋势是最懒的嘛，但是你那个再懒，你都要看得懂大趋势。现在很显然就是无论如何嘛，美债就是一个在降息的时候的一个必然好标的。对当然我相信我也看法跟你一样，怎么可能马上降呢？不可能，大家撑一下嘛。对啊，那大家因为确实有一些投资人会觉得说，那我为什么不等要降的时候我再赶快进去买？其实真的当然实际很难掌握，以自由市场理论不是像你想的那样啦对不对？而且有的时候市场会走在前面，是通常就因为股票或债券就是一个预期性的市场，它一定走前面啊。对啊，所以也许它可能明年的中旬才降，但也许它提前3个月、6个月就已经反应了。所以我们会觉得说，也许今年的第4季进场，算是一个升息尾声、等待降息的时间点。我们都希望比别人就是快一点，但不要快太多，就大概是这样。但是你也不能比别人慢，那你就是高点的老鼠。对，我觉得淡如姐的比喻非常非常贴切。好，那我们这个请看一下资讯栏的连结。好，那你现在再把你设计的商品讲一下吧。这是富华的非常杰出的
刘妙慧，她是产品经理人。好，那个如果投资朋友啊，想要现在比较高利率的环境下去追寻一些低风险的投资商品，但是又有多一些的报酬空间，那么富华 A 级债券散型基金其实是非常适合您的。那这档基金最大的特色就是说，我们希望在现在的升息尾声以及等待降息的机会下，锁定比较高的债息收益之外，未来也有机会赚到债券价格上涨的资本利得。那机动到期这个机制很重要的就是，当一段时间后，如果净值达到一定的门槛，也就是投资的报酬达标的时候，我们就主动帮您带出场，见好就收，礼物送给你了，直接回到你户头。对，所以就是见好就收，您也不用自己在那边盯着盘，所以它很适合我们。简单来说，它有点像是懒人投资法。那这档基金会在10月23号到27号限时5天募集，之后就没有再申购了。这个跟 ETF 不一样， ETF 可以在市场上再买到，一般基金也可以继续在过程中买，不是吗？因为什么我们23号到27号募集完后就不再接受申购？因为它是一个到期债的概念，就是我买进债券之后，我就想锁住封闭型的。但它没有在 ETF 的那种市场上面挂牌交易，对，所以我只是不再接受申购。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我真的买完债券之后，我希望把那个收益给锁进来，所以我们的募集期就是5天。那如果就像演唱会门票一样，如果错过了，卖完就抢不到了，不是算了，席位都已经确定了，我们会好好的帮你监管风险，好好的帮你管理，然后好好的看时间点帮你带出场。对，因为现在有一些金融商品啊，否则以前真正能够买到债的绝对都是超级有钱人。对啊对啊，那其实这样的基金产品设计也是希望可以让更多的各种类型的投资朋友都可以参与债券市场投资机会。我可以问一下，偷偷问一下，那门槛呢？其实门槛的话就是台币3万块，美金1000块。是，那也没有很高啦。对，但也就你不可能定期定额，因为那5天人家就收完了。对，是但差不多了。这个时期我看起来，我看美联储大概是真的联准会能够再多加1%以上，我也不相信了。应该1%以上很难，经济就太神奇了。他自己预期是一码就是 0.25%，还不到1%。他预期到今年底剩一码 0.25%， 连鹰派都软啦。我还心里在想说，我刚刚没看清，我想说，那个不最多就那1%嘛，结果只是 0.25%， 是一码。差不多啦，各位。所以为什么现在很多人在抢进美债？但是我还是必须说，请你要小心哦。很多不是银行的商品，他就假装是美债来跟你募集，那你不如就是在公开市场上，对这种有金管会管的状况之下，去买这个台湾的比金控比较真的有保障的东西。对啊，就是由台湾的投信基金公司业者发的共同基金。对，不要相信个人啊、团体啊。你看以前出过多少事情？对啊，或是那个 LINE 的讯息叫你加好友，那个我觉得大家都要注意一下。好，那么非常谢谢妙慧，谢谢你，谢谢淡如姐，谢谢大家。请看资讯栏的连结。